刘小敏，我是你婆婆，我生病住院，你竟然不照顾我，你真是一个狠心又无情的女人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敢踏出这个门，我叫我儿子来收拾你。好啊，你以为我怕你吗？有种你就叫你儿子来收拾我，我就在这里等着他过来，我倒要看他能把我怎么样。他今天动我一下，我就去告他，我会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刘小敏，我看你就是不撞南墙不回头，你给我等着，我现在就给我儿子打电话，让他来收拾你。于是婆婆立马给两个儿子打去了电话。半个小时后，两个儿子都赶到了医院。小凡，你还管不管你老婆了？我真是快要被她气死了，她竟然敢和我顶嘴，又不肯辞职来照顾我，她想让我一个老人在医院孤苦伶仃。这么精彩的视频，当然要换一个高清的设备来看才更爽。如果你也考虑换设备，今年的天猫双11国补抢先购现货开卖，数码产品全是干货价，国补多重补贴低至5折，还可以领双11国补抢先购950元大额消费券。10月15日晚8点正式开始，有换新手机、电脑、大家电的计划。我推荐天猫双11。无人照顾，他真是太狠心了，一点都不知道孝顺老人。你可要好好的收拾他一顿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们怎么可能会让你一个人在医院呢？我一定会让小敏辞职来照顾你的，你就安心的养病，心情好了才能恢复得快。刘小敏，你怎么回事？怎么可以这样抛弃咱妈不管呢？你懂不懂得孝顺老人？这可是我亲妈，是你的婆婆。张小凡，你给我闭嘴吧，不要一上来就不分青红皂白的开始质问我，你应该先问问你妈是怎么回事。小凡，今天你弟弟刚好也在这里，事到如今，我就不藏着掖着了。你弟弟和弟媳两人都有稳定的工作，月薪也非常不错，请一天假1000把块钱就没有了。而且他们2个孩子都在上学，每个月还要还房贷车贷，他们的负担比较大，在经济上比较困难。我就想让他们多工作多赚钱，不要因为我而放弃自己的好工作，所以我就让小敏辞职来照顾我。她本来就是学护理专业的，懂得怎么照顾病人，可是她死活就是不肯同意，执意要上班。我也是太生气了，所以我就说了她2句，结果她就开始骂我，还说很多难听的话。你这个老婆真是快把我气死了，谁家的儿媳妇敢这样骂婆婆的，真是一点教养都没有。刘小敏，我问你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觉得我妈这样安排很合理，你有什么资格反对她？我妈是你的婆婆，是长辈，你就直接听她的话，按照她说的去做就好了，居然还敢顶嘴，我看你现在是翅膀硬了吧？张小凡，你觉得她说的合理，那你自己为什么不自己照顾她呢？她可是你亲妈，你这个当儿子的有责任照顾她，还有你弟弟和弟媳，他们也有责任和义务照顾你妈的，为什么一定要我辞职来照顾呢？还有，你妈说你弟弟弟媳生活困难，不能耽误你们赚钱，难道只有你们需要赚钱，我就不用挣钱养家了吗？我说你是不是脑袋被门夹了？怎么到现在你还不明白呢？你妈妈就是偏心小儿子，不管什么事情都要让你妥协，就是因为你太善良太好说话了，你妈这就是吃定你了。嫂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她是我妈，我们也想辞职回来照顾咱妈，但是我们不懂怎么照顾。你刚好是学习护理专业的，懂得如何照顾病人，所以你是最合适的人选。是啊，嫂子，我这个人你也是知道的，平时粗心大意又笨手笨脚的，根本不懂得照顾人。你学的就是护理专业，最懂得照顾病人，所以你来照顾咱妈是最合适的。再说了，我的工资高，平时又非常忙，很难请假的。而且我要是真的请假了，那我们下个月的房贷车贷拿什么来还呢？我呸！你们2个还要不要脸，不照顾老人还找这么多借口，难道不懂得护理专业的人就不用照顾老人了吗？再说了，照顾病人也就是看着打个点滴，帮老人擦擦身子翻个身而已，怎么就不会照顾了？你们还真是无耻，把无赖话说得这么冠冕堂皇，我看你们就是仗着咱妈偏袒你们而站着说话不腰疼，你们就是不想孝顺老人而已，我真是受够你们一家人了。小敏，什么都不用再说了，你才是照顾妈最合适的人选，你比较专业，所以你就辞职回来照顾咱妈、弟弟和弟媳，你们也回去上班吧。此时的弟弟和弟媳看到这个情况，转身就走了。张小凡，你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妈宝男，什么都听你妈的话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无论如何我都不会辞职照顾她的，你死了这条心。既然你让你弟弟和弟媳都走了，那你就自己留下来照顾她吧，我还有事呢，我就先走了。小米说完这些也是生气的离开了。
此时的婆婆看到小敏这个态度，就非常生气地对儿子说：“小凡，这就是你娶的好老婆，真是一点都不通情达理，一点教养都没有。再怎么说，我都是她婆婆，婆婆生病，她竟然不管不问就走了。你可得好好的管教她，要不然的话，她会蹬鼻子上脸，欺负到你妈头上来的。”妈，你就放心吧，小敏她绝对不敢欺负到你头上的。这件事我会解决，我会换另一种说法跟她说。我现在就给她打电话，让她必须辞职来照顾你。小凡说完这话，就给小敏打去了电话。于是刚出医院大门的小敏就接到了小凡的电话。小敏，你先听我跟你说，我让你辞职回家照顾我妈，其实都是为你的身体着想。你的身体你自己是最清楚的，自从生完孩子后都没有好好的休息，这几年忙着工作，你也没有调理过身体，落下很多月子病。现在妈刚好生病，需要人照顾，你就辞职照顾咱妈，顺便趁这个机会好好调理一下身体，这不是一举两得的事吗？我呸！张小凡，这么多年我还不了解你吗？你会有这么好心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少在这里忽悠我了，我不会相信你的。你还真是能说会道，居然还说为了我好，这种话你是怎么好意思说出口的？太不要脸了！我如果不上班挣钱，靠你来养我吗？你有这个本事吗？我当初刚嫁给你的时候，由于想要孩子，就在家好好调养身体。结果你妈妈天天说我好吃懒做，天天窝在家里什么都不干，花着你的钱却连个蛋都下不了。而且我每次出去买菜都要向你打报告拿钱，每天买的什么，花的每一分钱都要向你汇报清楚。你知道当初这样手心朝上的日子，我过得有多痛苦吗？你现在让我辞职继续做手心朝上的女人吗？我告诉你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小敏，我承认当初的事情我做的是有点过分了，但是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那是因为家里经济不宽裕，还有我妈说这样做有利家庭管理啊。我其实更希望你上班帮我分担家庭开支啊，我一个人养家，我的压力也很大，你应该理解我才对。你说的对，当时经济不宽裕，你想要管理家里的开支，我也是理解你，但是你控制的也太过分了吧，每一分钱都要跟你汇报。还有，当初我闲着没事做，我在家里努力复习考试，就是为了早点去医院上班，早点帮你分担。后来我考上了，但是你妈妈又出来找麻烦了，她非要让我放弃上班，在家要孩子，她这是把我当工具啊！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啊？我妈这样做都是为你好，要了孩子后再去上班不是更好吗？再说了，你现在翻这些旧账干什么？你现在不是也上班了吗？再提那些有意义吗？现在我妈需要你来照顾，也不是永远不让你上班了，只是叫你辞职回来照顾我妈1个月而已，这是你身为儿媳应该做的，怎么就那么难呢？你怎么就不懂得孝顺老人呢？你还真是会说话。你妈妈如果真心对我好，我肯定用行动报答她。但是她真的不值得让我伺候她。当初我怀孕大着肚子的时候，她还让我做各种各样的家务，甚至让我帮你弟媳照顾孩子、洗衣服、喂孩子，还要让我打扫家里的卫生。可是你妈妈呢？她就坐在沙发上看电视、嗑瓜子，一点都不知道帮我。后来轮到生孩子坐月子了，你妈又是怎么对我的？她连一顿饭都没有给我做过。当时孩子饿得哇哇大哭，她也是不管不顾，甚至她还骂我有本事生就要有本事养，既然自己养不了，那就别生。你说这样的话是一个婆婆应该说的吗？身为丈夫的你在哪里呢？你就是一个什么都听你妈话的妈宝男，不管什么时候，你只会帮你妈妈说话。我当初真是瞎了眼才会嫁给你，我真是肠子都悔青了。这能怪谁呢？还不是怪你自己。你都结婚了还考试干什么？简直是在浪费时间和精力。你要知道，你已经嫁人了，为人妻子就要在家照顾孩子和老公，伺候好公婆，让老公心无旁骛地打拼事业，这些才是你应该做的。你自己自私自利，一点都不知道为我家人考虑。那时候你为了考试连孩子不想要，你知道亲朋好友邻里邻居都是怎么说我的吗？他们当时说的可难听了，把我说的都不好意思出门了，说我娶个不会下蛋的母鸡。你当时让我颜面扫地，你知道我当初是怎么走过来的吗？张小凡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你今天说的话真是伤透我的心了。我就没见过像你们这么无耻的人。你们叫我上班我就上班，叫我要孩子就要孩子，叫我辞职就辞职。在你们的心里我是谁？你们把我当成什么了？后来我上班了，你们还是对我不满意。我给你们家生个大胖孙子，你们同样对我冷眼相对。你们根本就不把我当一家人。你还有完没完了？说的好像你有多委屈似的，本来就是你的错。考个试耽误要孩子，让我丢尽脸面。
要了孩子之后更是耽误工作挣钱。更可气的是，我妈抱孙子心急，你怎么就一点都不理解呢？你自己说说，有哪个老人不希望早点抱孙子的？弟媳不是给你家生了个孙女吗？可是你妈不满意，所以天天逼着我生孙子。刚嫁到你家的时候就嫌弃我不生，后来我真的给你们家生了孙子，你们又不满意了，又开始嫌弃我不挣钱了。我带孩子怎么出去赚钱呢？不管我怎么做，你们都有理来挑我的刺。只要你和你妈妈不高兴，就拿我和孩子来出气，不是打就是骂，对我就是百般刁难。不管我做什么都入不了你们的眼。当初我们的孩子，你妈妈也没有帮我照顾一天，现在她生病了，就想让我来照顾她，门都没有。小敏，以前的事情我也不想再说了，都已经过去了。现在再来说这个谁是谁非也没有任何意义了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你不想照顾我妈也可以，就把你的工资卡交给我吧，我请一个保姆照顾我妈，这样就不用你来照顾了。这个你总不能拒绝吧？我呸！你还真是会算计，要不要脸呢？想什么美事呢？你居然还想打我工资卡的主意，就你这脑子也想不到这些。这个坏主意是你妈出的吧？但是我告诉你，你妈妈有2个儿子，照顾你妈妈不是我一个人的责任。你有什么资格拿我的钱去请保姆？想要用我的钱给你妈请保姆，门都没有。你直接叫你弟弟和弟媳给钱就好了。刘小敏，你还真是死鸭子嘴硬。我弟弟和弟媳孩子上学正是需要用钱的时候，每个月还要还房贷车贷，他们哪里有出保姆的钱？好了好了，你就不要再说废话了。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你辞职照顾我妈，要么你把工资卡交给我，否则的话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。好啊，我还真想看看你到底能对我怎么不客气。你以为我还会像以前那样软弱无能吗？我告诉你，这些年如果不是为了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，我早就跟你离婚100遍了。可是我的处处忍让换来的却是你的变本加厉和婆婆的无情对待。既然以前那些苦日子我都熬过来了，你以为我现在还会怕你不成？行，刘小敏，我看你能嘴硬多久。看来这次如果不给你一点颜色看看，你都不知道谁才是这个家里的一家之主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如果再不听我的话，我就和你离婚，我让你净身出户，孩子和房子都归我，让你变成没人要的黄脸婆，我看你还能不能。哟，不装了，终于说出你的心里话了。看来你想离婚很久了吧？既然你今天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，那我今天就成全你吧。但是你说错了一点，你想让我净身出户，那是不可能的。现在房子是我们婚后的共同财产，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的。还有孩子是我一手带大的，不可能跟着你的。我也不会让我儿子留在你这种家庭的。好了，你什么都不用再说了，你就等着离婚吧。刘小敏，像你这样无情无义的女人，居然还想来吓唬我，看来我们这日子真的是没法过了。明天我们就去办离婚手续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忘记告诉你了，房子我已经过户给我弟弟了，你就等着净身出户吧。你想分也不可能了。张小凡，你就是个无耻的混账东西，你居然在背后搞这种见不得人的事。看来你是早就打算离婚了，居然连房子都提前过户了。我今天总算看清你们一家人的丑陋嘴脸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咱们就走着瞧。房子是婚后的共同财产，你无条件过户给你弟弟，那我去法院起诉你们，你就等着收法院传票吧。我相信法律会还我一个公道。第2天，小敏就去法院起诉离婚了。最后法院判决，房子和孩子全部归小敏所有，小凡净身出户。这件事闹得沸沸扬扬，也传到了小凡的公司里。最后小凡因为人品差被公司开除了，婆婆和2个儿子一起挤在30平米的小黑屋。这个结局你们满意吗？